受到黄金价格下跌以及春节民间需求增加的预期心理，大陆各地又掀起了黄金抢购潮，不少银楼商这个商店呢，人潮多了有四成这么多，而且金条的销售量更增加了3到4成。天气冷飕飕，银楼今天生意反倒热得很，大陆各地纷纷涌现黄金抢购潮，来客数激增近40%。就是看了电视，跌的比较还可以啊，跌的蛮多的了。我觉得这时候刚好也趁到年底了，始终有点钱嘛，稍微买一点嘛。买翻嚟保值有时啊，挫折啲重要嘅场合啊，咁样送俾人都系加油系。受到欧债危机影响，经济情势不明，国际金价持续走软。继九月每盎司价格来到1920美元，创下历史新高后，到了12月更下探1600美元，跌幅达10%。加上春节脚不近，大陆民间购买需求增加，让最能保值的金条卖得下下叫。前段时间金条价格在370多块钱的时候，那我们这边销售平均也就一天在1公斤左右。那现在这两天价格340、338，这两天价格低的时候，我们每天都能走3到4公斤。从11月，甚至部分店家还出现现货不足，只能预定的盛况。看来这波景气寒流反倒是捡便宜的黄金时刻。整天新闻综合报道。